大家好，今天是2026年的6月12号。我们今天接着来看看国内房地产相关的新闻啊。我们先来看看这个物业这边。前段时间媒体报道说，国内很多小区都出现了这个什么物业撤场潮嘛。那小区的物业撤离之后，小区的业主的日子是变得越来越好呢，还是越来越烂了啊？我们来看看这个人物周刊他看到一篇报道啊，他这边报的这个标题就叫做"我的小区物业跑路了"。说一部坏掉的电梯啊，480元的维修费，170户人家均摊不到3块钱，却怎么也凑不齐。这并非个例啊，而是许多遭遇这个物业撤离的小区正在上演的一个现实啊。总共480块钱，170户平摊，每户不到3块钱，这钱究竟有多难收呢？在福建南平啊，一处这个物业撤离之后的小区，电梯的这个按键面板坏了，换个新的需要480块。过去电梯由这个物业维护啊，如今他们撤离，业主只能自己想办法修。业主刘敏说，直到真正开始在小区收费，才知道这个收费到底有多难。在楼栋微信群里发起的这个维修款接龙中，最终只有40个人交了钱，一共是170户，44,160啊，也就是说不到25%。说电梯不能不做，为了尽快恢复运转，刘敏说是群里一位热心大姐出面牵头，让这40个人每人先交10块钱。这个凑够维修费，先把这个电梯修了。至于多垫付的钱，该怎么找剩下的130户要回来，没人知道。隔壁2单元更麻烦，电梯需要换大件，总价是6270元，每户需均摊36元左右。刘敏还围观了另一个这个楼栋的这个交费情况，结果只有28人交，比他们这边还差。他们这边至少是40个人交。说像这样电梯问题，不仅常是这个物业和业主矛盾的焦点，也是许多这个遭遇物业撤离的小区业主首当其冲要面对的痛点。1500公里外的这个重庆的一个小区里啊，一部坏了半年的电梯，则成了这个物业和业主较量的关键。说这个小区有2500户，交房10年，小区账上还有2600万元的这个房屋维修基金。由于这个电梯损坏，需要动用这笔钱，但小区里的几位临时业主代表在群里告诉2栋的业主啊，坚决不签字，给出的理由是电梯根本没坏，是物业做了手脚，想套取咱们的钱。说小区业主王涛说啊，最终没有人签字啊，所以这个房屋维修基金无法调用。作为受影响的业主啊，王涛爬了半年楼梯啊，而在这种长期积怨下，物业也进入了这个撤离的倒计时。我感觉这个小区的业主也是狠人啊，这个楼梯能爬半年。说在四川啊，在一个旧物业刚刚撤走的改善型小区啊，业主正盼着这个新物业进驻，这是一个容积率啊仅 1.5， 总共只有400多户的这个低密度洋房小区，那说明这个小区质量还是比较高的啊。物业费啊，过去在每平米3块5，风声一出啊，立刻吸引了万科、保利、融创、华润等20多家知名物业公司前来这个踩盘。业主宋峰啊，利用周末休息时间，挨个带着这些大公司的人在这个小区里参观。但是带看过程中，他发现这些大物业的经理们最关心的并不是这个绿化水平或者这个安保门禁，他们最关心的同样也是电梯。说我们小区啊，电梯很多，配备了93部电梯，有的楼栋啊甚至是一梯一户。在社区办公室里啊，他听到过来踩盘的物业公司的人的谈话，说他们说电梯属于这个特种设备，即便我们小区入住率啊不足30%，但每部每个月的这个硬性基础维保费也要200多块。93部电梯啊，每年光维护啊就要20多万，那物业也要算笔账，对吧？你这个小区入住率不足30%，我还要算这个钱，万一收不上来，那我这个成本能不能不该掉啊？说结果踩盘的20多家物业公司，没有一家前来竞标，哪怕其中已经有8家物业公司拿走了标书，到了开标那一天，只来了一家没听说过的这个小微物业公司。无论是这个南平凑不齐的480块，还是重庆难以调用的这个房屋维修基金，亦或吓退了20多家物业的93部电梯的这个维保账单，电梯的停摆与困局啊，只是物业撤离事件中的切面。说除了电梯啊，物业撤离的小区还有许多其他问题要面对，比如在这个南平啊，这个小区失去了统一的这个管理机构之后，直接分裂成了16个这个微信群，对应着16栋楼，大家各自为政，所有人回归到了这个各扫门前雪的状态。
说刘敏家住4楼，奶奶现在每天早晚2次拿着扫把和这个拖把去这个清扫自家电梯门口的1亩3分地，原本的这个公共区域啊，则成了这个真空地带。1楼的业主啊，开始每天拍摄楼上扔进这个绿化带里的垃圾，直接在这个群里骂人。小区物业撤离啊，往往都与这个物业费有关。说刚搬进这个小区的前1、2年，刘敏曾是那个最按时交钱的人，每个月准时缴纳680块的物业费。但随后他遇到的物业纠纷越来越多。说真的，他这个物业费也不便宜呢，一个月680。说最先是晒在这个阳台外的衣服，有一天这个母亲在4楼收衣服啊，发现衣服全湿了，起初以为是楼上洒水，后来连续发生了2、3次。才发现是这个楼上有人往下这个泼水，连同住6楼的邻居啊也未能幸免。他去找这个物业查监控，物业经理回复说查不到是哪一层，上门道了个歉，事情就不了了之了。高空抛物是违法行为，但小区啊始终没有安装这个向上的这个监控探头。接着是危险的这个滑梯啊，小区里有一个2米多高的这个塑料儿童滑梯。幼儿园的这个女儿很喜欢玩，但这个滑梯顶端1米多高的这个2侧挡板早就这个缺失，如果不小心推搡，小孩子很容易从上面直接摔下来。每次女儿去玩，她只能紧张的跟在后面，随时喊 no。她去跟这个物业反映，得到的回复是物业费收不到，没钱维修。再后来，这个1楼住户把这个客厅改成这个商铺，租给别人卖猪肉，每天凌晨5点，楼下准时传来这个哐哐的这个剁肉声。袁小姐，小区物业在楼下办活动，作为业主啊，她和妹妹想去凑个热闹，却被这个工作人员拦在门外，理由是没有提前预约的业主不能进。当越来越多的业主啊，因为这些问题停止交费时，刘敏也跟着摆烂了。说我觉着自己终于不用再当这个冤大头了。最荒诞的事情啊，莫过于曾经当了这个2年物业经理的他，一边不交这个物业费，一边觉着物业也不好干。说刘敏之前服务的是一个收费标准为每平米3块8的项目，为了对得起这份物业费啊，他觉着自己几乎做到了这个服务的极致。2楼有一处这个1、2平米的这个天井，因为楼上经常这个高空抛物，堆满了垃圾，夏天一到就散发着这个腐臭。为了清理这个死角，他要踩着2楼业主的这个灶台柜子，从这个厨房窗户爬出去，清理一次啊要半个小时。说扫完后，他还要接上这个业主家的水箱，把这个地面冲刷一遍。有一次这个夏天去扫，穿着短袖，这个扫完回来2只手臂全都过敏。说这但依然换不来缴费率高的提高。在他的记忆里啊，主动及积极这个缴纳物业费的人只占到30%到40%，其中很大一部分还是为了这个图省事的二房东，剩下60%、70%啊都要靠我去催。为了搞清楚大家为什么不交钱，这个做事细心的他给自己建了一个台账，把管辖的100多户业主不交钱的理由挨个记下来。有人因为早年这个政府出资做这个外立面改造，打孔导致家里瓷砖这个出现裂痕，这种历史遗留问题啊无法解决，业主就认定是这个物业的责任，拒交这个物业费。还有不交费的来自于一种观念冲突，一些人买房搬进城里啊，没有这个物业费这个概念，说我买房子已经花了这么多钱，你又没有帮我搞这个我房间内的这个卫生，为什么你要把我房产证上的面积也算进去呢？也就是很多业主看来，你物业收这个物业费，你最多就收一个什么公共区域的物业费，对吧？你不能按我那个房本上的那个什么建筑面积去收物业费，不合理，毕竟你没有这个进屋帮我打扫呀。刘敏说他经常面对这样的质问，除此之外他也不好解释为什么公摊区域也要交这个物业费。说这些死结最终都化作了这个管家头上的 KPI。在我当时的物业公司啊，缴费率如果不达标，我只能拿到3000多块的底薪。每到这个季度的缴费季啊，就是他最煎熬的时候。为了这个催缴，他要加班到这个夜里12点，挨个打电话、发微信、上门敲门。有人接起电话说句会缴就直接挂断，有人直接来这个前台指着鼻子骂他。还有一对这个常年不交费的这个老夫妻，他作为这个新管家，只能经常上门去陪他们聊天，听他们诉苦。老夫妻最后看在他的面子上，才勉强交了半年物业费。后来这个刘敏实在受不了这种委屈，辞职了。走的时候，他把那本详细记录着100多户未交费原因的台账留给了下一位继任者，说这种物业费的困境啊，在重庆那个2500户的小区里体现得更加激烈。王涛说啊，当时几位带头人暗示小区里的这个业主，
只要把现在的这个物业赶走，换了这个新物业，以前拖欠的物业费就能一笔勾销。现在谁交钱谁就是冤大头，最后只有400多户交了物业费，这个缴费率跌破了20%。还有一些这个小区收不上物业费则与前些年的这个房地产投资热潮相关。在那个吓退了20多家这个大品牌物业的四川低密度小区里大部分业主买房其实并未这个居住，都是炒房客。他那个小区的入住率不到30%嘛。宋峰说这个小区目前的入住率不足30%，绝大部分房子都是我们在2020年到2021年楼市狂热期高位买入的毛坯房。当时买房不在乎这个物业费，觉着房子在升值，但现在情况彻底不一样了，每个月的房贷和这个物业费都是负担。在这里拖欠物业费甚至变成了一种猫鼠游戏。有人在业主群里传授经验，等物业去法院告我一次我就去交清，这个交完撤诉了我继续欠，你有本事就一直去告。说作为这个小区业主里沉默的绝大多数，46岁的张凡对小区里的这个公共事务历来不闻不问。直到去年的一个晚上，他等电梯时一抬头看到了墙上贴着的一张白底黑字的公告，那是一份物业发出的这个缴费及这个起诉通知，上面密密麻麻列出了几十户这个欠费业主的房号，并声明已经起诉了几个长期拖欠物业费的业主。自己居住的小区居然闹到了要打官司的地步。带着诡异在邻居的推荐下，张凡加入了一个小区业主核心维权小群。一进群，张凡发现里面早就炸了锅，里面有上百人，几乎所有人都在声讨物业的各种问题。张凡说有人拍下这个地下车库发黄的这个渗水墙面，有人抱怨说封闭化小区但这个外卖快递可以随意进出，反正你让业主去挑毛病的话，他总能找出问题说看着这些控诉张凡才想起这个群里说的这些问题他其实都经历过。他的车停在这个地下室，确实经常被漏下的这个污水滴到这个引擎盖上。他晚上回家时，大门确实总是敞开着，门禁形同虚设。绿化带里这个经常有垃圾，只不过他之前上班太忙，心思全在工作上，对这些居住细节选择的习惯性的这个忍耐和这个忽视。另一方面，这个小区公共区域的这个收入不透明，也是大家不满的一点。电梯广告收入，小区里还有一些这个共享充电桩收入，这些物业一直没有公示。反正我之前住的那个小区什么电梯广告反正从来跟我没有关系我也从来没有收过1分钱说物业撤离之后，业主们通常会开始自救，主要手段之一就是依靠这个业主委员会。去年8月份，当那张这个撤场声明贴在电梯里时，南平那个小区的不少业主还觉得是一件好事，打倒了不作为的这个旧物业，把小区的管理权拿回了自己手里。刘敏说经过漫长的这个筹备，今年3月，小区终于选出了这个业委会，业主们以为这个迎来了这个转机，但这场自救只活了不到1个月。这个业委会刚一上任这个就着手为小区寻找新的物业公司，但很快一些业主在这个竞标环节发现猫腻，业委会找来接盘的竟然是一家这个连资质都存疑的这个皮包公司。这个猜疑迅速蔓延，他们是不是跟这个皮包公司有这个利益往来？另一些业主开始了这个反击当初投票选出业委会的同一批人，现在集体签字联名要求这个业委会下台。说最后这个成立不到1个月的业委会以这个集体辞职收场，赶走了这个旧物业，又亲手推翻了这个业委会，这才有了小区的这个管理真空。即便这个新旧物业实现了这个顺利交接，小区也不一定变得更好。在那个吓退20家这个大物业的改善型小区里，这个宋峰发现说这场所谓的这个自治胜利同样暴露出不同的这个人性底色。一些人极度反对上一家物业，其实并不是单纯的这个公共利益。宋峰发现这个小区里公共事务的这个活跃分子有一些其实夹杂着个人利益，比如有人在这个小区附近的这个商业街做这个小生意，曾因为一点纠纷就被这个原物业的工作人员干预过，怀恨在心，便借着大家想降这个物业费的心理，让大家抵制物业。还有一位业主则趁着这个新老物业交接的混乱期直接把公共绿化带里的这个花草刨掉，这个圈出一块地种上了自己的菜。看，都是有自己的小心思的说当新的这个小微物业终于进场接盘之后，宋峰发现这个一些对上一家物业挑刺的业主依旧对这一家物业不满，好像物业怎么换他们还是老样子。比如这个新签的这个合同里写着这个门卫提供这个站式服务，
有业主便拿这个合同较真，要求大门的这个保安必须站着，坐一下都要被这个投诉。你就说这种业主这是不是一天到晚没事干？说还有的业主啊，半夜2点不睡觉，在小区里啊四处巡视。有一次啊，有位业主发现入户大厅为了这个节能，只开了中间的这个照明灯，而关了这个边调的灯，也投诉了物业，质问为什么不全打开。最终啊，这件事情以物业管家在这个群里公开道歉收场。这个宋峰觉着十分荒诞，他是最不希望这个物业撤场，并且一直按年缴纳这个物业费的业主，但结果就是物业换了又换，小区品质也下降了，而大多数这个时候小区物业更替啊很难做到这个无缝衔接。说这时啊就会出现这个重庆王涛所在小区所面临的情景，小区意见特别割裂，心累。他发现这个小区业主群变成了只能接受同一种声音，我替老物业说了几句话，就被骂成是物业的水军，物业的走狗，随后被踢出了群。你看跟我们国内这个互联网像不像，对吧？你在正能量主播间高喊一声正义必胜，你也会被踢出去啊。说哪怕他把自己的这个房产证拍下来发到这个群里，试图自证也无济于事。说如今刘民所在的小区正维持着一种最低限度的这个运转，绿化带和这个外墙维护啊早就没人管了，唯一还在勉强维系的是这个保洁和保安。保洁阿姨啊，现在只负责这个收垃圾，不再像以前那样拖洗这个公共区域的地面。至于保安，原本小区啊每个岗位都有人这个值守，现在全撤了，只留下大门人行出口处唯一的一名保安。说在过去10几年里啊，房地产曾是庞大和这个沸腾的叙事。说刘明所在的小区建成于2016年前后，那正是行业高歌猛进的年代。他当年选择在这里买下2手房，看中的也正是他国企单位盖的房子。绿化好，物业有这个资质。说现在宏大的潮水退去了，痛点正在转向。这种微观的痛感同样笼罩着1500公里外的王涛。当初买房时，他看中的正是这个大品牌物业的口碑和干净的环境。而现在随着物业即将撤离，他不知道一旦失去这个专业维护，这个10年这个楼龄的小区会变成什么样？变化也直接体现在房价上。他所在的小区所处的这个地段原本就偏，因为这场旷日持久的这个撤场风波，房价可能进一步下跌。前不久啊，还有人发私信问他这个小区的房子能不能买，他只能无奈的劝对方先缓1个月再看。在那些原本保持中立的这个业主群里啊，不少人已经开始盘算着赶紧把房子卖掉。我们也没有办法，只能说努力过了，最后变成什么样确实没有办法。而在那个吓退了20家这个大物业的改善型小区里，新来的小微物业进场还不满1年，小区里啊这个下楼锻炼的老人们就已经在这个闲聊中聊到，现在这个新物业也快不行了，物业费还是收不上来，也在商量着这个撤退。对此啊，这个宋峰开始感到担忧。他在手机上刷到，在重庆的这个中央公园附近有一个小区，因为这个物业撤场出现了这个管理断档，一夜之间这个垃圾成堆，安保消失。他害怕自己的小区甚至连下一个接盘者都等不到，就这样慢慢烂掉，就彻底变成这个贫民窟了。说其实是要算大账的，他无奈的感叹，很多人算计着1个月省下这个几十块的这个物业费，却忘了手里捏着是几百万的资产。如果你的小区连个物业都没有，你这套房子怎么卖得起价？怎么说呢？往后这种小区恐怕只会越来越多。所以啊，这个与其你现在去买房的话，我觉得还不如真的去租房。租房的话，如果你这个小区真的踩坑了，对吧？我这个物业撤场了，你至少你还有选择，你还能选择这个搬走，对吧？如果你真的买了这个房子的话，你到时候想搬都不好搬，你又装修又买房，你毕竟投入了那么多成本，你想轻易的换是没那么容易换的。好吧，那今天要不然就先说到这里啊。最后还是希望大家多多的点赞评论，谢谢大家啊。